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，我是弗丽莎，我是伊藤。哎，今天呢，主要是跟大家传递一个非常非常好的好消息，因为之前有很多朋友嘛，看到我们翻译《自由之声》的那个影片，上面又打上中文字幕哈，很多人激动半天，激动不得了，然后结果一看说，啊，我还以为在台湾上映呢，结果搞半天台湾都没得看呢。但是今天有一个非常好的好消息，相信很多人都知道，如果你有在关注这一部影片。那就是呢，《自由之声》这部影片在9月22号将在全台湾上映，鼓掌！哦，所以在这里真的非常推荐大家去看这部电影，很值得看，是不是？是，非常喜欢这部电影，而且这部电影真的是，你真的是看了之后痛哭流涕，你会重新的思考说，你的人生的意义到底是什么？你要怎么样更有勇气的去做每一件事情，然后来去面对每一个挑战。然后你看到那些孩子的这个拍出来这个形象还有样子，然后你看到那个主角如何的不妥协，然后如何的不害怕的时候，真是让你活得更有勇气吧。很多基督徒他们在寻找自己的 calling， 这部片子可以让你有勇气去寻找你的 calling， 所以说非常推荐各位去看这部片子。对，而且其实这部影片呢，把大家一直都知道但是一直都不在意的事情，把它真的拿到桌面上，就是我们来看一看吧。那当然其实这个影片呢，它已经经过这个艺术美化了，也就是我们在看这些主角的访问的时候，他们就说真实的情况比这个影片还要更加糟糕。那它毕竟是一个电影，那通过我们做这个视频，我们也知道其实人都喜欢看比较积极向上的，给人带来光明的这种东西。你有时候讲到太黑暗，人没有办法接受，也就是很多人都看我们节目就说，哎，我没有办法看了，因为就是太黑暗了，这个在它里面他没有办法接受这个东西。我们当然都了解，电影的主创也了解。那所以如果你去看这个影片，你如果都感觉到已经非常糟糕了，已经超乎你想象之外，那我告诉你，实际上发生的情况要比这个更加的糟糕。所以这个影片是非常好的教育意义啊！那不仅是要告诉我们说要好好看住我们自己的孩子，更是让我们看到，就是说其实有很多基督徒在做这样的事工，然后有世界上有这么多糟糕的事情在发生。那我觉得这个是你可以带你的小孩一起去看的一个影片，那9月22号全台湾上映，大家都可以买票去看，然后也要支持这样的事工，因为你知道运行一个事工是非常非常不容易的事情。那他们这一次做了这么大的一个事儿，更需要你的支持。包括很棒啊，就是台湾愿意上映，那就证明这个片子已经被放上了中文字幕。那大家如果要是想看这些主创的采访的访问的话，看我们下面的信息栏还有留言区，我们之前已经把它全部都翻成中文了哈。那大家可以去看一下这些主创他们在接受访问的时候，他们都有说哪一些重要的内容，也欢迎大家可以转发让更多人知道。最主要是这个是一个保守派的一个胜利，我们在打赢一个文化战争。自由之声是一个非常明显的保守派的一个胜利。我们常常觉得说啊，左派这么糟糕，他们控制着媒体，又控制着这个，又控制那个，控制政府。自由之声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例子，就是我们可以赢，我们可以在一个黑暗的好莱坞当中，我们可以创造出来一个电影，然后用没有任何广告公司在投资在这个他的广告上面，我们耳传耳，像传福音的方式发出去，转发出去给别人看的时候，这个影片就会大红大紫。全美国的基督徒都看了这部片子了，几千万、几亿的票房在那个地方，这个是一个非常非常严重的事，打赢了什么那个什么迪士尼出的那些什么印第安纳琼斯，还有什么Star Wars 那些东西的，这是一个文化上面战争的胜利。所以说我们要支持这部片子，在台湾也是一样，台湾人去支持这部片子，台湾基督徒去支持这部片子。如果教会呢就觉得说，哎，这个电影实在太好了，教会也可以给大家一起买票嘛，整个教会一起去看，我觉得这是非常有教育意义的。那请大家大力支持这部电影。之前我们说这电影的时候，说让大家留言跟我们讨论，很多台湾朋友就说讨论不了啊，看不了啊，那怎么办？现在你们可以讨论了哈，所以大家可以去看，看完了之后呢，就在下面给我们留言说你们看完了之后感想是什么。好，那非常感谢大家今天参与我们的讨论，那我们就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